得冰上雅姿盛典6月8日登陆台北小巨蛋，除了有各国男女滑冰选手齐聚演出外，歌手曲婉婷、梁文音也为这次的盛典献出滑冰处女秀。曲婉婷日前才夺下 HYTO 流行音乐最受欢迎新人奖，随即以七位数字的酬劳接下活动，人气之高足可见得。虽是跨界演出，曲婉婷依然表现完美，看来主办方这七位数的报酬给的是相当的值当。一现身就引得现场粉丝尖叫不断，伍佰不仅冰上演唱，更带领所有选手和现场观众一起大跳花朵舞，还翻小巨蛋。